喝杯咖啡提提神，谢谢。紧张吗？嗯，准备的很充分，你可要小心了。拭目以待。婉婉，你放心，我们是不会欺负你的。是我和你，不是我们。 友谊第一，比赛第二。学长，你给我们买了咖啡啊？是婉婉的，我帮她拿一下。加油！ 现在有请正方三辩开始发言。当一个人工智能想要你爱上它的时候，人类往往是没有办法拒绝和抗拒的。人工智能和人类并不在一个维度里。设计出阿尔法狗的人，也不能完全说自己了解这个人工智能，因此。 人工智能能快速运算出你所需要的情感寄托方式，堪称完美恋人。谁不会爱上一个完美恋人呢？谢谢。卢婉婉，加油！你是最棒的。坐下，坐下。 我需要的并不是一个完美的恋人，因为爱情本来就是不完美的。爱情会让人变得勇敢，也会让人变得胆怯，会让人搞砸一些事情，会流泪，会心痛，这个才是爱情。大家都有过暗恋的经历吗？会因为跟他多说了一句话而兴奋的睡不着，因为他的不搭理而沮丧的不行。 因为他身边站了一个女生，而不自觉地跟他对比起来，要是比不上，会沮丧、会难过、会自卑；要是比得上，又会想为什么在他身边的不是我。这些被牵动的情绪叫做情愫。 是我喜欢一个人的证明，但如果他是一个人工智能，那我就不会有那么多心思。只要我一眨眼，他就能看穿我的一切，然后给出标准的答案。这些不是爱情，所谓的完美恋人，只是一种服务。晚安。 特别棒啊！好，接下来开始自由辩论，有请正方首先发言。现在人工智能已经越来越普遍了，它可以满足我们的一切需求，就连语音助手都会对我们嘘寒问暖，这种关心和爱护早已超越了爱情，所以。 你要跟手机语音助手谈恋爱吗？要领证吗？合法吗？去民政局的时候跟人家说：“这是我老公 Siri。”人工智能没有温度，都不能算之为人，又怎么能称之为恋人呢？如果你学过物理，就应该知道，温度只是表示物体冷热程度的物理量，微观程度上来讲是分子热运动的剧烈程度，所以。 你能用简单的温度来定义爱情和恋人？人初学长这么懂谈恋爱，该不会是有经验吧？对，我有喜欢的人，而且，他就在这里。 谢谢你,你你确定吗？喜欢是一种很奇妙的感觉，不是公式，也没人能设定，不是靠你演算推理就能得出结果的。就像人工智能，人工智能是在人类的想象中发明的，但是爱情是远远超出人类想象的。你确定？ 你知道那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吗？我确定，我知道。